各位大朋友大家好，今天中华民国113年6月9日星期天。那今天呢，终于把那个吴阿国都大概都已经驱除掉了。那驱除完之后，现在正准备来割草。那我们割草机割到这边的时候，发现这里还有一颗漏掉了，隐藏在我们的黑市哦，巧克力布丁果这边是什么品种？是那个条纹西瓜条纹。结果呢，我们发现哦，我们这个唯一漏掉的这一颗无花果哦，竟然上面有非常多的，来各位看一下，非常多的桑天牛，这里两只，那边也有哦，两只三只哦，底下也有四只。4只、5只哦，至少有5只在上面哦。我现在肉眼看到就有5只了。那我现在呢，先把我的这个割草机的设备呢，先卸下来。我先把割草机的设备卸下来，我准备把这5只呢解决掉。哦，我处理掉无花果，其中一个很大的原因呢，就是我们要让这个桑天牛呢，在我们的园子哦，尽量消失。哦，没想到，好，现在我们把它卸下来。没想到呢，现在仅存的这一颗，哦，无花果上面目前看起来就已经有5只的桑天牛在上面。我现在一只一只抓，我不知道能不能把它全部消灭掉。我不知道会不会惊扰到它们。我先从上面这一只抓起。抓来旁边。处决，好，一只，母啊，来倒了一个，迄个桑天牛，5只伫关顶，5只，我今打4只，你迄两只你负责，迄两只，对啊对啊对啊，摕来迄个花关顶，甲着我死我即摆，等下看要弄种6、4几只，2只，哇，搁6只，三，你2只，这我只嘛2只，来抓只。哎、欸，要打死！来，坑嘞！好，那两只你把它打死。你看，一只，一颗桑天牛上面就这么多的，不然一颗那个无花果上面就这么多的桑天牛了啊、哦！现在已经抓掉5只，上面不知道还有没有？等一下这颗是漏网之鱼了啊、哦，就没有割到的，没有锯到的，待会再拿过来锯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割草机已经在叫了，因为停止动作超过一定时间它就会叫，我现在开始要持续再来割草了。好，那我们记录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